碟刹电动车在使用的过程中，无论前轮还是后轮，它有这种金属摩擦的声音，那么该如何进行维修呢？常见的有两个解决方法。第一个呢，就是把这个刹车片拆下来，把这个片给它清理一下，包括把这个盘给它清理一下。至于怎么清理大家应该都能想得到，就是拿这个毛刷子或者是其他的东西，只要把这个片和盘石子、灰尘、泥土给它清理干净，那么磨铁的声音呢，基本上都是可以解决的。当然了，如果说你感觉比较费事的，不想自己动手，那么就是第二个方法，直接让修车师傅呢去更换一副新的刹车片，然后更换的过程中呢，让师傅帮忙把这个盘给它清理干净，那么磨铁的声音也是可以解决的。这个呢就是最常见的关于这个刹车异响的解决方法这个呢我们就不多说了因为非常的常见。我们就来说一个比较冷门的故障也会导致这种刹车异响的，就是说你在更换了一个新的片，还有就是把这个片和盘都清理干净了，但是在用刹车的时候，它仍然有这种磨铁的声音，该如何解决呢？那么我就来分享一个方法像这种情况基本上都是由于刹车盘变形导致的。如果说想去更换一个新的刹车盘也可以，几十块钱，说实话不便宜，但是也没有这个必要。大家呢可以学习一下我这个方法咱们拿过来一个笔随便什么东西，只要能做一个记号就可以了。好，就比如我们随便画一个地方就画这里就画这里。然后我们去转的时候呢，不要去捏刹车，空转这个车轮。然后我们观察一下这个做的标记做的标记有没有磨掉。如果说这个标记磨掉了，就像这样，就比如磨掉了，或者说磨的非常淡，那么说明就是这个地方变形导致它异响。好，找到这个变形之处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以下的操作了。拿过来一个大号的活鼓扳手，我们拿过来一个纸片，包到刚刚做标记的这个地方，夹到上面，然后再拿这个活鼓扳手呢，给它卡进去，就像这样。刚刚呢，我们这个标记做的是外面，对不对？外面这个面，那么它磨掉了，或者说磨淡了，说明呢这个盘它就是往外来了。这个时候我们拿上这个活鼓扳手，就是朝里别朝对向去轻轻的别一下轻轻的别一下，不要太使劲，轻轻的别几下就可以了。好，这个时候我们再去转动这个盘，那么基本上问题就能得以解决了。就是这样一个方法，非常非常简单，而且实用，而且不用花钱。怎么样？点个赞哈。